去舔那个电线杆，铁的电线杆，然后舔上去就舌头麻拿不下，有人就是经过拿热可可浇上去，他说好烫好烫好烫好痛好痛好痛。我好像知道那个东西。What is the game？ 现在在玩什么游戏吗？对对对，还问一下这个玩的游戏叫什么？嗯，注意哦，舌头要离开圈圈哦。哇，舌头已经快已经追上我了哎！那我不就输给我了？不就赢我了？要讲错，输给你，输给你，赢啦！我这几条，我就三条哦，我有三条啊，舌头也三条啊，我就三条，哦、没有舌头，舌头三条啊，拱桥大成功，艾琳呢？干嘛？不要再掉了，他很需要钱钱，他需要买钓竿。我也知道我会不会钓到啊！拱桥大成功，这个拱最拱那种，哇塞！0.05，0.1。哎，我德涛，你太夸张了哦！你们都赢我了。舌头按的不会塞。你刚进来就钓鱼耶！啊、天哪！你们在比什么？比看谁钓最多鱼。啊，数量的。对啊，他们就有写你写在门上。看，而且我的还是英文版，为什么？零哦，你要去调。你要去调。哦，你为什么要把那条钓起来？你不钓起来，啊、攻第一。你为什么要把那条吊起来？我们就平分了哎、欸。第二名的钓竿还有800。哪一个？啊，没有没有。啊，我没放了，我霸气。75块。艾琳，你明明就第一，嘻嘻嘻嘻嘻嘻，差一次。可是如果你看重量的话，为什么舌头掉最多最重？为什么是舌头？他超猛啊！结束了。哎呀，没有没有，继续啊，继续啊，继续啊！哪里可以调语言呢、啊？我先买一条钓了。设置。八。我要找轻型钓竿了，可恶。来来挑一个钓竿，它的第一个就可以钓。嗯，重型经典钓竿。老板，你现在用的钓竿是钓竿有吗？现在用的，你说刚刚吗？调好了。好，银色的那个超轻银色。超轻银色，刚刚那个那很难用。我钓个零点，我只要钓个0.1公斤，它就有点扯不起来。它很敏感。对，他有他有血啊，非常敏感，切快速。我是用超轻橙色。那甲二有什么？甲二看你喜欢什么啊？因为之前是英文版，我们是挑自己喜欢的用。那、啊、现在他中文版就是可以挑那个指定的鱼，所以都没关系。没关系啊。那我就没关系。那你甲二是选那个，不要用那个加尔型，你用下面的。因为你虾饵型要配活饵，就是他第一排的那一个有点肥的饵，都是用活饵。我看到，就是那个，我是圆。顺便测试我可不可以开好了。你开啊！我不知道看不看得到。你开没？就开！我开了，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我只是测试，等下让你叫什么？这秀吗？然后后面加个123，没有看到。No， 没看到，没有。No， 你是中华电信吗？我换了一个钓竿。然后舌头，你要不要顺便调一下你的鱼？他调好了吧？
嗯，我调好了。看我多了解他。就是那个把钓竿，就是对，现在玩重型经典吗？玩那个暴风的试试看啊。什么重量还是数量？重量吧，他们说有那个了。啊，只要帮他把洞挖大、哦。重量那就这个。我也需要大的洞。那地图嘞？地图你可以玩那个龙、啊，就刚一样，刚那一关也可以啊。还是那个。龙山也可以啊，然后西岸也可以，西岸鱼种太多了。有龙山风暴大作战，嗯，然后重量这个游戏，还没玩过风暴的。哦，有了。没有啊，他是说在风暴外，你没办法上钩。他介绍是这样介绍啦。哦，秀秀暂离。没关系啊，他暂离，我们可以先玩。啊，舌头密码。舌头密码应该知道。知道吧？他刚走下去。小白，这音乐有名字吗？你去搜寻噔噔噔噔。我老婆贴给你哦。音乐是这个。If I have a chicken， 底下是缩小还有，快哦，吃鸡哦。为什么有风暴啊？这是又不是吃鸡，是吃鸡模式啊。好卡哦！等一下，怎么控制、啊？不是你会卡，你不是在台湾？不是啊，我不会控制这个。哎、欸，比重量的哦，重量的，那要去哪里、啊？你挖好洞之后，右边可以调，你不用怕，你不用怕。你挖好洞之后，右边可以调。我不知道、啊，应该地图可以看啊，就玩玩看啊，我倒很好玩啊。哦，87哦，我的钓竿怎么用这个啦？我怎么是？重型。哎、欸，等一下，我也在等。等一下，我在用钩子啊。不能在原处哦。等一下，那我换个位置。啊，我换错了，看。拜拜。还好你还没钓到鱼。没关系啊，没关系，现在还没钓到鱼啊。可是现在好像钓到鱼，就算中途离开，好像还是会有。也算有哦。之前上一次 Tina 也是中途离开啊。哎、欸，我原本可以第一的。我先离开，我先站起来好了。我看一下缩边会怎样。看一下。哦，我看到他那个风暴的圈圈了。有吗？在哪里？就是你看地图外面有个橘橘的那条线了。我没看到、欸。橘橘。风太小了，有点刚好在。对外圈 哦，你点开地图会看一个大圈圈哦。哦，我的洞太小了，洞不够大哦。一开始应该也没有人会跑那么远吧？它是以这个为中心去说的吗？哇，正在说哎、欸！哦，脚很大，脚很大。洞太小，洞太小，洞太小。那我怎么办？没关系，我也是。哦，好难钓哦，这条。圈圈，你的名字又被认成团团了。哇！他那个声音很吓人哎、欸啊，他吓到我了。我第一次钓到鲤鱼、欸，因为这个是在这种地图才有的、啊。嗯，其实鲤鱼都很大只啊，鲤鱼跟锦鲤要分鲤鱼很大只，鲤鱼跟锦鲤都很大。鲤鱼0.6，你是想怎样？我等一下钓到一只超过你的鲤鱼怎么办？给我道歉，你等一下拿乐事在楼下等我去拿。那我可以顺便去看，不，
你真的要来？没有、啊。来啊！你送上来啊！你要爬一个坡的话。我懒得出门啊，外面好暗、啊。干，你要把布布带下去啊、哦？你好意思哦？没有啊，我就没有要过去哦。你忍心这样对布布吗？我没有要过去哦。我觉得真的飞不起来，怎么办？东猜好猜。你没有买那个、哦，你赶快走到你家亲爱的旁边，叫他帮你挖洞。我在很远呢。这叫雪胖头鱼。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动态小。不要说了。哎、欸，会歪哎、欸，会歪哎、欸，会歪哎、欸。对，动态小了，它会歪啊，因为总不可能盖掉那个起始点啊。我已经可以在小地图看到。小车也太大力了，真的是。啊，如果他最后说的地方是完全不能太大力的话，就代表说洞太小，过不过他过不了那个洞。我刚才是那个锤到快断掉了，洞太小了。对，洞太小了。赶快找，赶快找有钻孔的啦，帮你们掉。哇，这好大，这好大。洞太小。喂，我有买那个重的那个。好难掉哦！哦、欸，我先开、欸，你们那边的要走喽。我在前面，我在近啊。离我好近啊！哦，哎、欸，我一条都没钓到，它都是动态一小、欸。不对啊，那我、哦、还是可以回去那个起始点。对啊，它只是不能在那里钓而已。对，你不能在暴风圈外钓。我要移动了，我要移动了。快跑快跑！哎、欸、哎、欸，不要不要挖了！我要移动，挖洞，洞太小。帮我捞，挖个洞。好好好，我的洞给你，我的洞这边、欸，我想要换一个地方。哎、欸、哎、欸，哪边？我卡住了。在旁边。我卡住了。球姐，我卡在吊洞，怎么办？重开啊！刚刚听来是这样啊，哇！对啊，我刚刚也是。那一个，那一个，那一个，不是不是不是，你刚才站的那一个，对。还要对好，所以我如果现在重开，然后我连回去还是有算。右键就好了，应该是还有。哦，可以右键，不知道可以。啊。他自己在那边转动。圈圈。我看到了 20.6 好扯 我等你哦、喔、不要啊那五汤、喔、我的乐事谢谢不要不要一开就有乐事还是乐事我已经跑到安全地带了可以掉有点久我已经好久跑到上面一点点，是不是？他如果往等下又从上面往下说嘞，我已经好久没有吃羊。这游戏的胜利条件呢，要看房主怎么设啊。像我们现在比是总重量，所以是大家的鱼，是大家的自己的魚。哎、欸，我已经到了看不到沙子的地方了。你收多少的事情？没有收啊，他不招工商。那收多利多次的钱可以吗？可是多利多吃太多会腻耶，乐事我还好。我不知道，多一多之前不是有推新的口味？多那个很像发霉的，哈哈，蓝色的、啊、那些，哈哈，吓、哦、死人！哎、欸，我说动了，我说动了，你要不要来我旁边啊？好小，艾琳，哦，欧巡也可以到30公斤、嗯。你要看刚刚防心掉了多重，我这才多重。哎、欸，我才第一条鱼，你要不要看一下？你要不要看我的第一条鱼？哦，可是你的第一条会赢。谢谢艾琳，我又钓到鱼了。谢谢艾琳。啊，你们钓的时候记得捞哦。哇，紫色，有没有很爽啊？紫色。
我想说他赢，我还以为他是不是当掉了，怎么来不及？赶快赶快赚钱买大的那个孔，这个应该只有九公斤吧？他好锤！哎、欸。要叫了哦！咚咚。那我还是安全地带。他没说哎、欸，正在说啊。有没有？他是在缩小。他一刚刚刚刚是显示圈圈，现在才要说。你不会发现它越来越小了？十二公斤，两百嘛，都这样啊。